北京时间10月31日，上赛季的西部豪强球队休斯顿火箭又输球了。本赛季和他们一度是难兄难弟的俄克拉荷马雷霆，却是迎来了本赛季的第二场胜利，取得了两连胜。雷霆在主场128-110大比分战胜了快船。雷霆取胜的原因说来也简单，他们在新赛季的三巨头都回来了。拉塞尔·威斯布鲁克25投13中，得到32分、4篮板、8助攻、3抢断。保罗·乔治18投9中，贡献32分、12篮板、4助攻。史蒂夫·亚当斯15投8中，得到18分、10篮板、2助攻、3抢断。威少加乔治加亚当斯组成了雷霆新版的三巨头。亚当斯虽然做蓝领工作多一些，抢篮板、抢位、防守，但是他的进攻能力是被低估的。拿着4年1亿的大合同，亚当斯是雷霆在未来几年都重视的内线，他应该获得更多的机会。17到18赛季，他的场均出手次数是 9.4 次，相较之前已经有了提高。本赛季他的出手次数达到了场均11次，看来雷霆方面已经有意增加亚当斯在进攻端的使用。特别是在威少和乔治在突破之后，亚当斯更多的充当掷饼侠的角色，他在篮下的终结能力非常出色。快船在加里纳利的疯狂攻击下，在上半场一度被压制，加里纳利本场比赛15投7中，3分4中3，罚篮失中时砍下27分，是快船的主攻点。但在下半场开始后，雷霆就打出了更加疯狂的攻击，威上3分，乔治单打，亚当斯吃饼，格拉特3分，连续追了13分后完成反超，他们单节拿到39-10的比分，净胜29分，打破了雷霆队史单节净胜对手的比分27分。雷霆目前取得了2胜4负的成绩，虽然不理想，但他们也是刚刚赢回威少，球队也在磨合之中。球队侧翼防守大闸罗伯森还在伤病名单中，一旦他能够复出，减少乔治在防守端的压力，那么乔治或许会减少大部分体力，可以用在进攻端。比赛中雷霆也出现了让人心惊胆战的一个瞬间，在一次争抢球过程中，快船队的贝弗利附身冲到威少身下，这一钻正好是威少的膝盖位置，好在威少飞过去摔倒在地上，不然很可能会出现伤病的可能。此前威少受伤包销就是贝弗利下的手，如此一来威少非常愤怒。从那镜头来看，这球虽然需要争抢，但贝弗利的动作的确是有伤人的倾向，这动作很脏，他因此吃到了一个一级恶意犯规。雷霆是否能打进季后赛甚至冲击总冠军，在于他们的身体状况。如果他们能够保持健康，保持阵容完整，他们绝不是西部倒数的实力，他们有能力和冠军球队一拼。